如果郭董事长的独立参选，赖清德来讲，就会让他躺着选，不用怎么选，他就会当选了。那所以才会让在野的所有的各政党以及主要的候选人都是非常的忧虑。我相信这份忧虑是来自于民众哦。近日我在基层走访的时候，我遇到一个大姐哦，她就跟我说：“谢委员，我不是委员，不过我看。”就知道现在不合要怎么赢，所以所有的民众都期待，有大部分有六成以上的民众从过去以来的民调都显示期待台湾可以政党轮替，能让我们的民主更进步哦。那这样子的期待是不是因为郭董事长的参选会导致这样的期待落空哦？这的确是目前台湾民众的忧虑。